200 days to go。大家好，我是查克，今天是5月5号，距离2022年卡塔尔世界杯第一场比赛的开球还有整整200天。倒计时200天是一个大日子，咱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大事儿。那什么大事儿呢？就是全球媒体都在聚焦的一个话题：卡塔尔到底会不会让球迷睡大街？那么关于这个问题呢，我就可以给出非常完美的答案，就是卡塔尔不会让球迷睡大街，因为所有买到球票的球迷才有资格去申请住宿，只有确认好了住宿之后，才能够申请到 Haya Card。在之前的视频当中，我也给大家介绍了 Haya Card 球迷身份卡，是所有的外国球迷入境卡塔尔的一个身份标识。也就是说，如果你不订房，你就不能够在世界杯期间进入到卡塔尔。这样子，如果你没有预定好住宿，你就进不来卡塔尔，就不会出现球迷睡大街的情况了。问题解决了。当然了，刚刚只是开一个玩笑，大家不要当真。实际上呢，卡塔尔的世界杯组委会已经尽了非常大的努力，来保障每一个来卡塔尔观赛的球迷都能够住得起、住得上。那么他们首先做的一个最重要的动作呢，就是将卡塔尔境内的酒店和公寓全部统一的交由卡塔尔世界杯的组委会来统一的管理。因此大家会发现这样的一个现象，我们不管是在 Hotels 还是 Booking 这样子全球知名的酒店预订网站上，在卡塔尔世界杯举办期间，也就是11月的21号到12月的18号这一个时间段内，我们是搜索不到任何可订的酒店的。可能有的小伙伴觉得这样就是垄断，它就是为了坐地起价。我这边还有另外一个例子，还有极少数的个人房源，他们将自己的房屋挂在了 Airbnb， 也就是爱彼迎这样子的租赁网站上。在卡塔尔世界杯举办的期间，我们租一个2居或者3居的房子，一个月的价格是多少呢？大家没有看错，是20万到60万人民币。那么这个价格肯定是要高于在卡塔尔世界杯住宿的官网上来预定的一个价格的。好的，接下来我们就跟大家介绍一下卡塔尔世界杯的组委会给买到球票的球迷提供了哪些住宿的选择。那么第一个选择呢，就是 Hotels酒店。卡塔尔多哈由于是一个国际的航空港，所以在多哈的市内有非常多的国际星级酒店，因此它的设施和服务都是世界水准的，当然它的价格也是世界水准的。那么第二个选择呢，就是 Cruiser Ships豪华游轮。卡塔尔世界杯的组委会租下了2艘豪华游轮来作为球迷的酒店。这2艘游轮会停靠在多哈的港口上，一共能够提供4000个房间。住在游轮上看世界杯是一种什么样的体验？有请人在多哈刚下游轮的大佬来回答一下。当然了，我也没有选择游轮这样的一个选项，不是因为晕船，而是简单的因为穷。第3个住宿的选择 Apartments and Villas， 也就是公寓，非常的简单，就是居民房改造建成的，把房间中放上双人床或者单人床，就可以作为一个民宿出租给来卡塔尔看球的球迷了。第4个住宿的选择听起来非常美，在他宣传的时候我就非常的期待，结果看到之后大的失望。这个就是沙漠帐篷 Fan Village。 最开始它并没有开放预定，我们也不知道这样的一个沙漠帐篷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形态。我们的脑海里想象到的画面就是在一望无垠广袤的沙漠上有一顶这样的小帐篷，这样子我们就能白天看球，晚上看星星，是如此的浪。但是等它真正推出来的时候呢，结果就是这个样子，看上去呢就像是一个集装箱改建而成的临时的小公寓，有床有卫生间，仅此而已。我觉得它叫沙漠帐篷完全的不贴切，
叫方舱小屋应该更加的合适。不过呢，我也是预定了一个3晚的住宿来体验一下，到时候也会跟大家分享一下入住这个方舱小屋的一个感受。那么最后一个住宿的选择是隐藏起来的，类似于 Airbnb， 它也是这样子的一个民居，整租下来与 Airbnb 上相比，平均价格肯定是要低于 Airbnb 的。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卡塔尔世界杯组委会为了平抑这个房价，真的是做了非常大的努力。当然了，如果您不预定住宿的话，其实也是可以有方法申请到哈亚卡尔球迷身份卡的。但是这2种方法对于大部分的海外球迷来说是有点不太现实的。哪2种方法呢？第一，寄宿家庭。其实这个方案呢，卡塔尔在去年的2021年阿拉伯杯的时候就已经实行过了。它呢是非常的简单，就是由卡塔尔当地的居民申请成为一个志愿者，也就是说我这边是有空房可以招待外国球迷的，他需要填这样的一个申请，把海外住客的信息提交到系统当中，这也就等于你有了一个在卡塔尔的住宿方式。我相信海外的球迷能够成功的申请到寄宿家庭这样子一个机会，比他买到卡塔尔世界杯的球票的机会还要低很多。那么第2个不需要住宿的方案是什么呢？叫做 Match Day Visit。这个其实主要是针对沙特和伊朗的球迷，因为卡塔尔与沙特国土相连，与伊朗是隔海相望。另外呢，如果阿联酋能够通过附加赛进入到卡塔尔世界杯决赛月的比赛，那么阿联酋的球迷也可以通过航空或者是陆路入境到卡塔尔。因此对于这3国的球迷，卡塔尔世界杯组委会他们希望这些球迷能够在比赛日的当天入境到卡塔尔，比赛看完之后就不要在这儿住了啊，您就当晚回家就成了，反正也没多远。那么对于其他国家的球迷来说呢，我觉得这个方案也不是不可以。如果您仅仅去看1场比赛，或者是2场比赛之间间隔比较长，那么您完全可以住在阿布扎比或者迪拜，比赛的当天呢飞过去，看完球之后您再飞回来。这样的一个方案听上去好像略微有一点奢侈，但是您只要仔细的去算一算这笔账，还是这个方案更加的划算。好的，以上就是本期视频关于世界杯期间我们如何预定在卡塔尔当地住宿的一个分享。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查克，再见。